2025年12月6日，淡江大桥工程，淡水端大灯柱焊接，桥板柏油铺设，各工区更新进度概况。大灯柱焊接持续中。路标指示牌架已设立。由于工作人员努力，北向车道柏油铺设接近完成。主桥塔双塔角再次抛光打磨。我们从侧面看看柏油铺设的如何吧。除了柏油铺设，连日来钢索锚固系统也全面施工中。今天出动柏油铺设机，铺设速度应该会更快。安装锚固系统的施工架。
桥板底部外表除锈、抛光打磨涂装也一直在进行中。巴里端全面进度也迅速提升。预计明年5月通车，4月将会有提前的庆祝活动。我们上桥面近距离看看。钢构桥面经过多次铺设，越来越有高级车道的样子了。粗大灯柱也持续焊接中。仔细看一下，工作人员好像在抬标识牌。一步一脚印，希望按部就班继续下去，明年等通车了。谢谢收看，感谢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再见。